we'll pick up lesson four, The Double Life of Alfred Blox. 今天来讲啊，第四课，阿尔弗雷德·布拉格斯的双城生活。Okay, now you know, as your last, first go over the new words and expressions. 和我们往常一样，首先我们来、把生词和短语来看一遍。Read with me, manual, manual, color, color, sacrifice, sacrifice, privilege, privilege, dustman, dustman, corporation, corporation, overalls, overalls, shower, shower, secret, secret, status, status. Okay, the first word I'd like to talk about is the title. 接下来我要说的第一个单词就是我们标题里面出现的 double. Say double life.指的是双重生活，我们难以想象啊，一个人怎么可以有双重生活呢？好，接下来我们说双重性格 ，that's double character。好，如果我们说这人呢实在长得太胖了，这人一胖了就长出两个下巴了，对不对？那双下巴叫做 double chin。接下来再问大家一个小的问题，这个双人床可怎么说呢？原来叫做 double bed。那么如果我们想说的是啊，在这个旅馆里面一个标准间里面有两张标准床，应该叫做 twin beds。 好，如果说重婚，重婚罪，那怎么表达呢？我们说千万不要造字啊，重婚叫做 bigamy。 那么 bi 作为一个词首呢，表示是再次和两次的意思，原来重婚叫做 bigamy。 好了，如果我们说那种三心二意脚踩两只船的人呢，就叫做 two timer。So two-timer means a man who dates two women at the same time. 同时和两个女士一起约会的人，我们就叫做 two-timer. This is a bad guy. 这是个坏家伙 ，right? 好，我们一起来赶快重复一下 ：double life, double character, double chin, double bed, twin beds, big me, two-timer. All right. The next word.I'd like to talk about, that's manual. 接下来我要说的一个词啊，就是 manual. 好了，我们先来认识一下 manual 这个词的拼写。以这个 UAL 结尾呢，无外乎也是一个形容词词缀。但是前面的 man 告诉我们说，这个事儿啊是和人有关系的。好，如果后面再加上 labor, 那我们知道 labor 是指干活的人啊，劳动力的意思。那么放在一起，我们就会得到 manual labor, 原来是指啊体力劳动者。既然 manual 是手动和动手的意思，那我们说有没有自动呢？automatic 这个词就是指自动的。auto 呢作为一个前缀，本身就是表示自动的。那你比如说我们在外面啊，在大街小巷见到的自动售货机叫做 automate。 好，接下来又有一个单词很长很长啊，我不想告诉大家它是什么含义，请大家和我一起来猜一猜好不好啊？ autobiography。OK, auto 呢刚刚提过了，是自动的意思。结尾呢有一个 graphy, 那么 graph 是指有记录下来的文字资料的意思。中间的这个 bio, bio, 实际上呢也是一个前缀，它是指、和生命有关系的。那么自己的和生命有关系的留下来的书面性的记载，那我们就叫做个人自传。最后再来看看咱们国家的自治区可该怎么说呢？ That's autonomous region.Region 是地域的意思， autonomous 指的是地方自治，当地的人来管当地人自己。那么完全呢可以用一个更简洁的方式来表达这个含义，叫做 self-ruled, 自己来统治自己， self-ruled. Alright, now let's come from the very beginning. 好了，各位我们从头再来一遍。Manual labor, automatic, auto, automate, autobiographyAutonomous region, self-ruled. Well, the next word I'd like to say something about is color. 接下来要谈论的一个小词是我们非常熟悉的领子这个词 ,color.
首先呢，要提醒各位一下，领子这个词的拼写呢，结尾是以 AR 结尾的，它不是以 ER 结尾的。好了，说到了领子，那么首先能够想到的就是金领、白领、蓝领这三大阶层，可该怎么表达呢？好了，金领啊，无外乎是那些 CEO 们，是不是？他们叫做 gold collar， 这个是比较的有钱阶级了。接下来我们说这个在外企里面工作的白领，应该叫做 white collar。最后我们说这个体力劳动者啊，一般叫做 blue collar。好了，你看看我后面好像还有一个 collar， 大家请看，叫做 dog collar。天啊，什么叫做小狗的领子呢？我们来解释一下。Dog collar means a stiff, round, white collar worn by priests. 哦，原来啊 ，dog collar 指的是牧师或者说神父呢，他们穿的那种圆的，但是特别僵硬的竖起来的那种白领子。原来 dog collar 指的就是牧师们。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跟 collar 有关的一些特别有趣和令人开心的一些说法。See hot and the collar。什么叫做领子的下面觉得非常的热呢？那么我们说领子的下面就应该是人的身体了吧？那么身体什么时候才会觉得非常的热呢？ That's when you feel angry or excited. 它是指呢，当你觉得非常的愤怒或者是异常兴奋的时候，那我们就叫做气愤不已，热血沸腾。For example, calm down, don't get hot and the collar. 冷静一点，别发火。好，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短语，叫做 make a collar。你千万不要把它列成哦。以前呢，二册里面我们见过 make a dress 是做裙子，所以 make a collar 那就是做领子。我们说你可错了，做出来这个动作的人呢，绝不是裁缝，而是谁呢 ？It means police catch criminals。原来它是指警察抓小偷。我们都知道啊，这个警察抓罪犯的时候呢，有一个常见的动作就是一把揪住他的领子，对不对？原来警察抓坏蛋就叫做 make a collar。 Alright, together with me, once again, collar, gold collar, white collar, blue collar, dog collar, hot end of the collarCalm down, don't get hot in the collar. Make a collar. Okay, next one, that's privilege. 好，大家注意看一下 privilege 这个词的拼写。那么呢，它前面的两个短音 e 都是字母 i， 那么后面的这个 lege 就变成了字母 e 来发这个短音 e。结尾呢，它是以 g 结尾，不是 D-G-E、很多人就会把它拼写成 L-E-D-G-E。 Okay, so what's the meaning of privilege? It means a special advantage. 说的简单一点呢， privilege 这个词指的是一种特殊的优先权，我们就叫做特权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小小的合成词 and privileged。以 ed 结尾呢，我们看出来了 privilege 被当成是形容词来使用了。那么 ander 又告诉我们说，这种人呢是处于某一种特权之下的，那换句话说就是没有特权的。这个词用来指贫困的社会的下层阶级。 OK， 好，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个短语 for the privilege of。 介词 for 总是告诉我们出于什么样的目的和出于什么样的原因，所以 for the privilege of something 就是指仅仅是为了获得某一项殊荣，获得荣耀。举个例子吧，说有的人呢仅仅是想获得成为白领的殊荣，而宁愿放弃他们的高薪呐。See, many people are willing to sacrifice higher pay for the privilege of becoming white-collar workers. 许多人宁愿放弃自己的高薪，是为了获得后面的殊荣，那就是能够成为一个白领工人。此乃人之常情啊。好了，接下来我们说，如果你有机会呢，结识一个大人物，这个时候你可不能轻易的和随意的对他说 Hi, Hello, 因为他是一个大人物，这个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样？诚惶诚恐的对他说 It's my great privilege to make acquaintance. Acquaintance 指的就是熟人，前面呢 it 又做了一个形式主语，后面的动词不定式做了它真正的主语，那就是能够成为您的熟人啊。Make your acquaintance 是成为您的熟人呢，实在是我的一个荣耀。那么在汉语里面呢，我们要翻译成能结识您，实乃三生有幸啊。OK， 好了，说到这里面，那我们说，适当的时候，当我们遇到一些我们很喜欢的人，如何来表达自己的爱慕呢？好，你比如说久闻大名叫做
I have heard so much about you. I have heard so much about you. 好，再接下来，我们中国人还喜欢说，哎，久仰大名，真是久仰了。实际上这句话是想说，这是未见其人，先闻其声。哦，英文呢，非常的惊人相似啊，也有类似的表达，叫做 Your reputation precedes you。意思就是说啊，早在你本人之前，你的名声就已经传遍了。OK， 我们赶快来复习一下好吗？Privilege and privileged. For the privilege of, many people are willing to sacrifice a higher pay for the privilege of becoming white-collar workers. It's my great privilege to make your acquaintance. I have heard so much about you. Your reputation precedes you. Okay, next one.Corporation， 好，说到 corporation 这个词，那我们先来看看它的一个拼写，我们能不能从它的拼写当中得到一些启示呢？好，我们说以 CO 打头呢，一般来讲啊，是指共同的。那么后面的这个 operation 又让我们想到了运行这个词 operate 啊，运行。那么大家在一起来共同的运行和运作一些事情，我们就叫做 corporation。它本身是有合作的意思，那么用来指代公司呢，是指那种大型的股份有限公司 corporation。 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那个所谓的跨国公司啊，中国人的语言呢总是格外的生动和形象，大家喜欢借助于动词来表达，我们叫做跨国公司，感觉像是要跨出国门，英文叫做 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首先跨国公司就应该是非常大型的公司，所以一般就叫做 corporation。那么接下来呢，它是怎么来形容这个跨国呢？它借助了一个前缀叫做 multi。 multi 呢是指多的，许多的。 multinational 指的就是多个国家一起合作经营的有限公司。嗯，于是跨国公司叫做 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 Okay, next one。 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所谓的一些小公司怎么说呢？ company。似乎时下更流行的说法应该叫做企业啊，我们说企业叫做 enterprise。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在现在中国的这种啊市场经济体制下存在的各式各样的企业吧。你比如说合资企业，我们叫做 joint venture。venture 是有风险的啊，投资风险。那么 joint 是指啊彼此互相承担，于是合资企业就叫做 joint venture enterprise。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国有企业，为国家所有 state owned enterprise。 state 就是指我们的国家了， own 是指被国家所拥有， state owned enterprise。 乡镇企业呢叫做 township enterprise。 ship 作为一个后缀来表示前面这个名词它的性质或者是它的这个身份。那么 township 呢指的是在乡镇基础上，乡镇意义上的一个企业。好，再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民办学校啊，时下民办校是数不胜数啊。那么民办学校呢指的就是非政府运行的那种学校，叫做 non-government run school。 但是大家千万不能一粗心就把 non-government 翻译成非法。 OK， 好了，我们赶快一起 go over 一遍，复习一遍 corporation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 company, joint venture enterprise, state-owned enterprise, township enterprise, non-government run school. Okay, now so much for the words.